光棍来到寡妇屋里，他一进门，反手便将门锁上。寡妇被这突如其来的造访吓了一跳，在他一脸茫然之际，光棍猛地将他紧紧抱住。随后，他向寡妇提出了一个大胆的心愿。光棍说要让寡妇给他生个儿子。寡妇听罢，并未拒绝。光棍见寡妇没拒绝，就把寡妇抱上床，便要开始宣泄爱意。这光棍名叫石墩，今年35岁，爹娘早亡，无兄无弟，自小在村里的打铁铺跟着师傅学手艺。师傅去世后，他便接下了打铁铺，凭着一身力气和扎实的手艺，10几年下来攒下了3间土坯房，还有一些银钱，日子不算大富大贵，却也安稳。只是他性子憨厚，不善言辞，又因家境普通，加上爹娘早逝，没人帮着说亲，便一直光棍到现在。那寡妇名叫春桃，今年30岁。3年前，她的丈夫在山上砍柴时不慎失足摔下悬崖，没了性命。春桃无儿无女，丈夫去世后，便独自一人守着一间破旧的土房，靠找纺线缝补衣服勉强糊口。村里有些人见她孤身一人，时常来欺负她，要么借了她的针线不还，要么故意在她家门口说闲话。春桃性子柔弱，只能默默忍受，日子过得十分艰难。石墩其实早就注意到春桃了，他每次去村里买粮食买不了，总能看到春桃坐在自家门口纺线，脸色苍白，眼神里满是疲惫，却依旧低着头，认真地做着活计。有一次，村里的泼皮狗剩故意在春桃家门口起哄，嘲笑她是寡妇，还想动手拉扯她，正好被路过的石墩看到。石墩二话不说冲上去，一把推开狗剩，瞪着他说：“你再敢欺负他试试，我打断你的腿！”石墩人高马大，常年打铁，力气极大，狗剩被他推得一个趔趄，看着石墩凶狠的眼神，吓得不敢再作声，灰溜溜地跑了。从那以后，石墩便常常暗中照顾春桃。他知道春桃独自生活不易，有时会把自己打铁铺里剩下的废铁卖掉，换些粮食布匹，悄悄放在春桃家门口，不留姓名。春桃一开始很疑惑，不知道是谁在帮自己，后来次数多了，他渐渐猜到是石墩。他心里十分感激，却又不好意思主动开口道谢，只是每次看到石墩路过，都会微微点头，露出一丝感激的笑容。石墩看着春桃的笑容，心里暖暖的，他越发觉得春桃是个好女人，温柔勤劳坚韧，若是能和她组成一个家，定然是极好的。可他性子憨厚，不知道该如何向春桃表白，只能一次次的去看她，却始终说不出心里话。直到前几天，村里的老光棍李老头去世了。李老头无儿无女，去世后连个送终的人都没有，还是村里的乡亲们凑钱，才勉强把他安葬了。看到李老头的下场，石墩心里十分触动，他想到自己也是孤身一人，若是将来老了，也像李老头一样无儿无女，无人养老送终，那该多可怜。思来想去，越发坚定了要找一个伴，生一个儿子的想法。而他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春桃，他知道春桃也孤身一人，日子过得辛苦，若是两人能走到一起，相互扶持，既能给春桃一个依靠，也能了却自己的心愿，老来有个照应。于是石墩便鼓起勇气，第一次主动走进了春桃的家，才有了开头的那一幕。春桃被石墩抱住，一开始很慌乱，脸颊通红，想要推开他。可当他听到石墩说想要一个家，求你为我生个儿子，听到他说出自己的顾虑和心意时，他的心软了。他想起这些日子石墩对自己的照顾，想起自己这些年独自承受的委屈和辛苦，想起自己也渴望有一个依靠，有一个完整的家，便不再挣扎，轻轻地点了点头，泪水顺着脸颊流了下来。这泪水里有委屈，有感激，也有对未来的期盼。石墩见春桃答应了，心里又激动又高兴，他将春桃抱得更紧了，对春桃说：“春桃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对你。”
不会让你再受委屈，我会努力挣更多的钱，让你和孩子过上好日子，将来老了，我也会好好照顾你。”春桃擦了擦眼泪，点了点头，轻声说：“我相信你。”两人宣泄完爱意，便开始商量着组建家庭的事。按照村里的规矩，男女成婚需要请村里的长辈做见证，摆几桌酒席，通知乡亲们。石墩拿出自己攒下的银钱，先给春桃买了一身新衣服，又买了些粮食、肉类和酒水，然后请来了村里的族长和几位德高望重的长辈，选定了一个好日子，准备成婚。消息传到村里，乡亲们都议论纷纷。有人说石墩憨厚老实，春桃勤劳善良，两人在一起是天作之合。也有人说春桃是寡妇，配不上石墩。还有人暗中嘲笑石墩，说他找不到好女人，才找了一个寡妇。面对乡亲们的议论，石墩和春桃都没有放在心上。石墩告诉春桃：“桃儿，咱嘴笨，不会跟人争辩，可我心里有数，你是个好女人，能娶到你是我石墩的福气，不管旁人说啥闲言碎语，我都不会变卦。等成了亲，我天天给你做你爱吃的玉米饼，把你养得白白胖胖的，再也不让你受半分委屈。”他说着，粗糙的手掌轻轻抚过春桃的头发，眼神里满是真诚，没有半分虚假。春桃听着，眼眶又红了，她靠在石墩的肩头，轻声说：“石墩哥，我信你，只要能跟你在一起，旁人说啥我都不在乎。就是我这身子骨不太好，怕将来给你生不出儿子，耽误了你。”石墩连忙按住他的手，语气坚定：“胡说啥呢？生儿生女都一样，都是咱的心头肉。就算没有孩子，我也会守着你一辈子，绝不会嫌弃你。”可这话刚说完，院门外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，还夹杂着狗剩的叫喊声：“石墩，你给我出来！你个没出息的东西，竟然捡个寡妇当媳妇，丢尽了咱村里的脸！”石墩眉头一皱，起身就要出去。春桃连忙拉住他，满脸担忧：“石墩哥，别去，狗剩那人不讲理，万一跟他闹起来，伤了人可不好。”石墩拍了拍春桃的手：“你别怕，他要是再敢胡言乱语，我就好好教训他一顿，让他知道你是我石墩要护着的人，不能让他随便欺负。”说着，他拉开门栓，大步走了出去。院门外，狗剩正叉着腰，身边还站着两个跟他一样游手好闲的泼皮。看到石墩出来，狗剩更加嚣张了，指着他的鼻子骂道：“石墩，你傻不傻？村里那么多姑娘，你不找，偏偏找个克死丈夫的寡妇，你就不怕他把你也克死？”石墩脸色一沉，攥紧了拳头，指节都泛了白。“狗剩，春桃是个好女人，你再敢污蔑她一句，我就打断你的腿！”狗剩被石墩的气势吓了一跳，但身边有帮手，你能奈我何？你以为你力气大就了不起？今天我就跟你拼了！说着，他挥着拳头就朝石墩冲了过来。石墩身子一侧，轻松躲开了狗剩的拳头，顺势一把抓住他的胳膊，轻轻一拧，狗剩就疼得嗷嗷直叫，眼泪都快出来了。旁边的两个泼皮也想上前帮忙，可看到石墩凶狠的眼神，又不敢动了，只能站在原地瑟瑟发抖。石墩瞪着他们，厉声说道：“再敢在这里闹事，我连你们一起打！”两个泼皮吓得转身就跑，连狗剩都顾不上了。狗剩见帮手跑了，顿时连连求饶：“石墩哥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我再也不骂春桃嫂子了，你放过我吧。”石墩冷哼一声，松开了他的胳膊：“记住你今天说的话，以后再敢欺负春桃，再敢说一句闲话，我绝不饶你。”狗剩捂着胳膊，连连点头，一瘸一拐地跑了。石墩转身回到屋里，春桃正站在门口等着他，脸上满是担忧：“石墩哥，你没事吧？没伤着吧？”石墩笑了笑，拍了拍自己的胸口：“放心吧，桃儿，就他那点本事，还伤不到我。以后有我在，再也没人敢欺负你了。”春桃看着他，眼里满是感激。可没过2天，石墩去镇上买成婚用的东西，路过村头的磨坊时，看到磨坊的张婆子正拉着几个妇人在议论春桃，说春桃迟早会把石墩克死，还说石墩攒下的那点银钱迟早会被春桃败光。石墩听了，心里很是生气，上前就对张婆子说：“张婆子，你再敢乱嚼舌根，我就对你不客气。”张婆子不仅不害怕，反而更加嚣张了：“
我就说怎么着，我说的是实话，他男人就是被他克死的，你要是不信，用不了多久，你也会遭报应的。石墩气得浑身发抖，就要上前理论。这时族长正好路过，看到这一幕，连忙拦住了石墩。石墩，别冲动，有话好好说。族长转过身，对着张婆子说：“张婆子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春桃是个苦命的女人，丈夫去世后，一个人辛辛苦苦过日子，从没做过对不起村里的事，你怎么能这么污蔑她？再说，石墩和春桃两情相悦，愿意结成夫妻，这是好事，你就别在这里添乱了，赶紧回去吧。”张婆子见族长发话了，也不敢再嚣张了，狠狠瞪了石墩一眼，就带着几个妇人走了。回到家，石墩把这件事告诉了春桃。春桃听了，脸上露出了一丝难过的神情。石墩哥，都怪我，要是我不是寡妇，你就不会被人说闲话，也不会这么为难了。要不咱还是算了吧，别因为我耽误了你的一辈子。石墩连忙抱住春桃，语气坚定：“桃儿，你别胡思乱想，这事跟你没关系，是那些人闲得没事干，乱嚼舌根。我既然决定要娶你，就不会反悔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我都会陪着你，绝不会让你一个人承受。”春桃靠在石墩的怀里，泪水忍不住流了下来。她知道石墩是真心对她好，这辈子能遇到石墩是她的福气。石墩轻轻擦去她的泪水，轻声说：“别难过了，桃儿，再过几天我们就成婚了，到时候我们就是一家人了，再也不用怕别人的闲言碎语了。”可没想到，成婚的前一天，他准备给春桃打一套银镯子作为成婚的聘礼。可就在打铁的时候，风箱突然坏了，炉火也灭了。不管他怎么修，风箱都修不好。石墩心里很着急，这银镯子要是打不出来，他就觉得对不起春桃，毕竟这是他给春桃的一份心意。春桃知道后，连忙来到打铁铺，看到石墩急得满头大汗，心里很是心疼。他走上前，轻声说：“石墩哥，实在打不出来也没关系，我不需要什么聘礼，只要能嫁给你，我就很满足了。”石墩摇了摇头：“不行，这银镯子是我给你的聘礼，也是我的一份心意，我一定要给你打出来。”就在这时，村里的老木匠王大爷路过，看到石墩着急的样子，就走了进来。“石墩，看你急的，出什么事了？”石墩连忙说道：“王大爷，我的风箱坏了，明天就要成婚了，我想给春桃打一套银镯子，可现在炉火灭了，风箱也修不好，这可怎么办啊？”王大爷看了看风箱：“别急，我看看，说不定我能修好。”王大爷蹲下身，仔细检查了风箱，发现是风箱的拉杆断了。他笑着说：“没事，就是拉杆断了，我回去给你找一根结实的木头，给你重新做一个拉杆，很快就能修好。”石墩听了，心里一下子就松了口气，连忙说道：“谢谢你，王大爷，真是太麻烦你了。”王大爷摆了摆手，说道：“不用客气，你和春桃成婚是好事，我能帮上忙也是应该的。”王大爷回去后，很快就找来了一根结实的枣木，连夜给石墩修好了风箱。石墩感激不已，连忙重新升起炉火，开始给春桃打银镯子。春桃坐在一旁，安安静静地看着石墩，看着他专注的样子，心里暖暖的。他知道这个男人是真的把他放在了心上。第二天就是石墩和春桃成婚的日子，天刚亮，石墩就穿上了新做的粗布衣裳，打扮得干干净净，然后带着几个年轻的小伙子去春桃家接亲。春桃也穿上了石墩给她买的新衣服，头发梳得整整齐齐，脸上带着羞涩的笑容，看起来格外好看。接亲的队伍刚走到村口，就看到狗剩带着几个人站在那里，脸上带着不怀好意的笑容。石墩心里一沉，知道狗剩又要闹事了。他停下脚步，对着狗剩说：“狗剩，今天是我和春桃成婚的日子，我不想跟你闹事，你赶紧让开，别耽误了我的好事。”狗剩冷笑一声，说道：“
石墩，想成婚没那么容易，我今天就是来搅黄你的婚事的，我看你还怎么娶这个寡妇。说着，狗剩就带着几个人朝石墩冲了过来，想要拦住接亲的队伍。石墩身边的几个小伙子见状，也立刻冲了上去，和狗剩他们扭打在一起。石墩担心春桃受到惊吓，连忙让身边的一个老婆婆把春桃护在身后，然后自己也冲了上去，和狗剩打了起来。石墩常年打铁，力气极大，狗剩根本不是他的对手，没一会儿就被石墩打得鼻青脸肿，躺在地上动弹不得。其他几个泼皮见状，吓得不敢再打了，转身就跑。狗剩躺在地上，一边哀嚎一边骂道：“石墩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我一定会报仇的。”石墩冷哼一声：“只要你再敢来闹事，我就打断你的腿。”解决了狗剩，接亲的队伍继续往前走，很快就到了石墩家。石墩家张灯结彩，热闹非凡，村里的乡亲们都来了。族长和几位德高望重的长辈也坐在正堂，等着见证石墩和春桃的婚礼。婚礼按照村里的规矩举行，石墩和春桃拜了天地，拜了长辈，然后夫妻对拜，成为了正式的夫妻。酒席上，乡亲们纷纷给石墩和春桃敬酒，祝福他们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。可就在酒席进行到一半的时候，张婆子突然闯了进来，手里拿着一把扫帚，一边挥舞着，一边大喊：“不好了！石墩、春桃，你们不能成婚！春桃是个克夫的女人，你们赶紧分开！”乡亲们见状，都议论纷纷，场面一下子就混乱了起来。石墩脸色一沉，起身就要上前，春桃连忙拉住他，轻声说：“石墩哥，别冲动，让我来说吧。”春桃走到张婆子面前，眼神坚定地说：“张婆子，我知道你一直看我不顺眼，一直想污蔑我，可我问心无愧，我丈夫的死是意外，跟我没有关系，我没有克死他。我和石墩是真心相爱的，我们只想好好过日子，希望你能放过我们，不要再在这里添乱了。”张婆子冷笑一声：“你别在这里狡辩了，谁嫁给你，谁就会倒霉。石墩，你要是听我的，就赶紧把他赶走，不然你迟早会后悔的。”就在这时，族长站起身，对着张婆子说：“张婆子，你太过分了！今天是石墩和春桃成婚的大喜日子，你竟然在这里胡言乱语，搅乱婚礼，你眼里还有村里的规矩吗？”族长顿了顿，又说道：“春桃的为人，村里的老人们都知道，她是个勤劳善良、温柔贤惠的女人。她丈夫的死是意外，怎么能说是她克死的？你再敢在这里胡言乱语，我就按照村里的规矩把你赶出村子。”张婆子见族长动真格的了，也害怕了。她知道族长在村里的威望很高，要是真的被赶出村子，她就无家可归了。张婆子连忙放下扫帚，连连道歉：“族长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胡说八道了，我现在就走。”说着，他就灰溜溜地跑了出去。石墩和春桃笑了笑，婚礼又继续进行了起来。婚礼结束后，乡亲们都走了，屋里只剩下石墩和春桃两个人。石墩抱住春桃：“桃儿，今天让你受委屈了，对不起。”春桃摇了摇头，笑着说：“不委屈，石墩哥，有你在，我就什么都不怕了。今天我真的很开心，我终于有自己的家了。”石墩笑了笑，说道：“我也很开心，桃儿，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，我会好好对你，好好过日子，绝不会让你再受半分委屈。”婚后的日子，石墩和春桃过得十分幸福。石墩每天去打铁铺打铁，努力挣钱；春桃则在家纺线、做饭、收拾屋子，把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。石墩每天晚上回到家，都能吃到热腾腾的饭菜，春桃也会给他端来热水，让他泡泡脚，缓解一天的疲惫。可没过多久，春桃就生病了，浑身无力。石墩心里很着急，连忙放下手里的活，带着春桃去镇上的医馆看病。医生给春桃把了脉，说春桃是因为常年劳累，加上心理郁结，气血不足才生病的，需要好好调理，不能再劳累了。石墩听了，心里很是心疼，他对医生说：“医生，求你一定要治好春桃的病，不管花多少钱，我都愿意。”医生点了点头：“你放心，我会给他开一些补气血的药，让他按时服用，再好好调理一段时间，就会好起来的。”
石墩带着春桃回到家，按照医生的嘱咐，给春桃熬药、做饭，不让春桃做一点活，让她好好休息。他每天早上早早起床，去镇上买新鲜的粮食和蔬菜，给春桃做有营养的饭菜。晚上，他会坐在春桃的床边，陪着她，缓解她的无聊。在石墩的精心照顾下，春桃的身体渐渐好了起来，脸色也变得红润了，也能慢慢下床活动了。可就在春桃的身体快要完全好的时候，狗剩因为之前被石墩打了一顿，一直怀恨在心。他偷偷的把石墩打铁铺里的铁器都偷走了，还把打铁铺的炉子给砸坏了。石墩早上来到打铁铺，看到眼前的一幕，气得浑身发抖。那些铁器是他辛辛苦苦打出来的，是他用来挣钱养家的，现在都被狗剩偷走了，炉子也被砸坏了，他怎么能不生气？春桃知道后也很着急，他安慰石墩说：“石墩哥，别生气，别着急，狗剩偷走了铁器，我们可以再打；炉子砸坏了，我们可以再修。只要我们人好好的，就什么都不怕。”石墩点了点头，说道：“你说的对，桃儿，我们不能被狗剩打垮，我一定会重新把打铁铺弄好，一定会好好挣钱，让你过上好日子。”石墩四处打听狗剩的下落，终于在村外的一个破窑洞里找到了狗剩。狗剩正和几个泼皮在一起分赃那些偷走的铁器。石墩冲了进去，一把抓住狗剩，厉声说道：“狗剩，你竟敢偷我的东西，砸我的打铁铺！你今天必须把东西还给我，把我的炉子修好，不然我就送你去见官。”狗剩见石墩找到了自己，也不害怕了，他冷笑一声，说道：“石墩，我就是偷你的东西，就是砸你的打铁铺，你能奈我何？有本事你就送我去见官，我倒要看看关老爷是帮你还是帮我。”石墩气得脸色铁青，挥着拳头就朝狗剩打了过去。狗剩也不甘示弱，和石墩扭打在一起。就在这时，族长和几位乡亲们路过，看到这一幕，连忙上前拦住了他们。族长问道：“石墩、狗剩，你们这是怎么了？为什么又打起来了？”石墩把狗剩偷他东西、砸他打铁铺的事告诉了族长。族长听了十分生气，对着狗剩说：“狗剩，你太不像话了！石墩好心放过你，你不仅不知悔改，还偷他的东西，砸他的打铁铺，你眼里还有王法吗？”狗剩还想狡辩，族长厉声说道：“你别在这里狡辩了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赶紧把偷走的铁器还给石墩，把他的打铁铺修好，再给石墩道歉，不然我就真的送你去见官，让关老爷好好教训你一顿。”狗剩见族长动真格的了，也害怕了，他知道要是被送进官府，他就惨了，连忙点了点头，说道：“我知道错了，我现在就把东西还给石墩，把他的打铁铺修好，我给石墩道歉。”在族长和乡亲们的监督下，狗剩把偷走的铁器都还给了石墩，还找来了人，把石墩的打铁铺修好了，并且给石墩道了歉。石墩见狗剩真心悔改了，也没有再追究他的责任，说道：“以后你不要再胡作非为了，好好做人，找一份正经的活计，不要再偷鸡摸狗了。”狗剩连连点头：“我知道了，石墩哥，我以后再也不会了。”解决了狗剩的事，石墩重新开始了打铁的生意。因为他的手艺好，打的铁器结实耐用，很快就有很多人来他这里买铁器，他的生意也越来越好了。春桃的身体也完全好了，他每天在家纺线做饭，还会去打铁铺帮石墩打下手。夫妻二人相互扶持，日子过得越来越红火。过了几个月，春桃怀孕了，石墩心里高兴极了，对春桃更加疼爱了，什么活都不让她做，让她好好在家养胎。可就在春桃怀孕5个月的时候，突然下起了大雨，连续下了好几天，村里的土路都被冲坏了，好多村民的房子也被雨水泡坏了。石墩看着乡亲们受灾，心里很是着急，他决定带领乡亲们一起修路、修房子，帮助大家渡过难关。石墩带领着乡亲们每天早早起床，修路、修房子，不怕苦，不怕累，他身先士卒，什么重活累活都自己干。乡亲们都很佩服他，也都跟着他一起努力。春桃每天都会在家做好饭菜，送到工地
给石墩和乡亲们吃，还会给他们送水，让他们补充体力。在春桃快要生产的时候，突然出现了难产的迹象，疼得春桃浑身是汗，脸色苍白，眼看就要不行了。石墩心里急得团团转，连忙去镇上请医生。可镇上的医生离村里很远，一时半会儿赶不过来。石墩看着春桃痛苦的样子，眼泪都快出来了。他紧紧握住春桃的手，桃儿，你一定要坚持住。春桃咬着牙点了点头，说道：石墩哥，我会坚持住的，我不会有事的，你别担心。就在这危急关头，村里的接生婆李婆婆来了。李婆婆接生多年，经验丰富，她看了看春桃的情况，别着急，春桃只是胎位不正，只要调整好胎位，就能顺利生产了。李婆婆连忙给春桃调整胎位，一边调整一边安慰春桃：春桃，别紧张，放松一点，跟着我深呼吸，很快就好了。春桃按照李婆婆的嘱咐，放松心情，跟着她深呼吸。石墩在一旁紧紧握住春桃的手，给她加油打气。经过1个多小时的努力，春桃终于顺利生下了一个大胖小子，孩子哭声响亮，十分健康。石墩看着怀里的孩子，又看了看虚弱的春桃，眼里满是幸福的泪水。孩子出生后，石墩和春桃更加忙碌了。石墩每天去打铁铺打铁，努力挣钱，春桃则在家照顾孩子，纺线做饭，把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。石墩给孩子取名叫石头，希望他能像石头一样结实坚强。石头长得很快，白白胖胖的，十分可爱，深受石墩和春桃的喜爱，也深受乡亲们的喜爱。可就在石头1岁的时候，村里突然爆发了瘟疫，好多村民都生病了，高烧不退，浑身无力，有的甚至还失去了生命。石头也被传染了，高烧不退，哭闹不止。石墩和春桃心里急得团团转，连忙带着石头去镇上的医馆看病。可医馆里的病人太多了，医生根本忙不过来，而且治疗瘟疫的药材也很紧缺，根本不够用。石墩看着石头痛苦的样子，心里很是心疼。他决定去深山里寻找治疗瘟疫的药材。春桃很担心他，说道：石墩哥，深山里很危险，你不能去，万一你出了什么事，我和孩子该怎么办？石墩握住春桃的手，说道：桃儿，我必须去，石头是我们的孩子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出事，就算再危险，我也要找到药材，治好石头的病，治好乡亲们的病。第2天一早，石墩就带上工具，出发去深山里寻找药材。深山里树木茂盛，杂草丛生，还有很多野兽，十分危险。石墩一边走一边仔细寻找药材，他按照医生说的，寻找那些能治疗瘟疫的草药，饿了就吃随身携带的干粮，渴了就喝山里的泉水，累了就靠在树上休息一会儿。就在石墩寻找药材的时候，突然遇到了一只野猪。野猪体型庞大，十分凶猛，朝着石墩冲了过来。石墩心里一惊，连忙拿起手里的斧头，朝着野猪砍了过去。野猪被砍中了，疼得嗷嗷直叫，更加凶猛了，朝着石墩猛冲过来。石墩灵活地躲开了野猪的攻击，又朝着野猪的要害砍了过去。经过一番激烈的搏斗，石墩终于杀死了野猪，自己也受了一些轻伤。石墩没有休息，继续寻找药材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经过2天2夜的寻找，他终于找到了足够的治疗瘟疫的药材。他来不及休息，连忙带着药材匆匆赶回村里。回到家，他看到春桃和石头都生病了，高烧不退，心里很是着急，连忙按照医生的嘱咐，给春桃和石头熬药，让他们服用。石墩又把剩下的药材分给了村里的乡亲们，让他们也按时服用。在石墩的帮助下，乡亲们的病情渐渐好转了，春桃和石头也慢慢好了起来。乡亲们都很感激石墩，都说石墩是个好人，是村里的救星。族长也对石墩说：石墩，你真是个有担当的人，为了村里的乡亲们，为了你的家人，你不顾危险去深山里寻找药材，你是我们村里的骄傲。石墩笑了笑：族长，这是我应该做的，大家都是乡亲，相互帮助是应该的，
而且春桃和石头是我的家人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们出事。经过这件事，石墩在村里的威望越来越高，乡亲们也都很敬重他，再也没有人说春桃的闲话了。大家都真心祝福石墩、春桃和石头，希望他们一家人能永远幸福。